这个是17年的。17年最高的水位是吗？对对，就漓江边的，因为我们的算是那个地势就是比较高的地方，但是也被漓江的水位到这很高。那也挺高了，其实。如果这个地方的水位涨到这里的情况，1米高的情况下的话，阳朔会就是一层会被全部没掉。2次，17年跟今年，就非常破坏性。17年的时候，我当时发洪灾的时候是我回来的一天。我们当时在南京发洪灾的前一天，然后当天的飞机我们是要飞回来，但是我们回不到城里面，因为封城了。阳朔就是洪水已经漫到了就是加油站上边，是内涝。但是第2天我回来的时候，就是我很担忧，就是可能这钢结构的一个支架可能被洪水给冲垮了，因为非常大，看照片里面的，就漓江的水有漫到路面，然后内涝引起的一个混合。在老城区这一片，所以我回来的时候我就看这个角，当时我们这一片是一大片竹林，就是这背面就是很大片的竹林，然后以及旁边都是那种很大的树，可能几十年的那种。然后就因为那次洪灾以后回来，这一块全塌崩下去，就是我前面这一块，然后那些竹子都没了。我站在这个角跟站在悬崖上的感觉是一样的，下面就是洪水，对，只有泥土。完了之后，这棵树还在，旁边那些大树，几十年的大树全断掉了，我不知道是怎么断的，洪水没有没过，它是断掉的。然后前面呢，我们经常会去的，石板桥村那里就很多滑坡，就每一次就是下大雨，那就会有石头滑坡。完了那次是把我给吓到，然后去朋友的店里面受灾都超严重的，都是洪水进去1.6米、1.8米。大家都是开店，就是在下沉的那些音响啥全坏了，冰柜啥的，这都是灾难，就是大家挣钱都不容易，看这个太可怕，你知道吗？就，对，然后18年的时候也有在下雨，很大，但是只是漓江的水面是很高，但是可能在城里面是看不到那样子，但我们在这个地方就能看到非常湍急，以至于就我们能看到那个小岛的地方哈，也是差不多没掉了。就是每次我就以那个小舟为一个，就是说一个设定，就是看如果没过了好，那就离岸上不远了，就是那种每次看哇，都好急，你能听到水声哗哗哗，好可怕。以前这个不是一个坑是吧？不是，这也是泥土，这都是泥土，然后竖着很高的竹子，然后我17年回来的时候，哗。这一块全没了，包括这几根竹子也是全没了。没上这个台子，17年的时候就到这里了。17年的时候可能漓江这边这片区域比较严重，是高一点。对，就漓江的水17年更大。今年为止就比较幸运的是，因为漓江的水位没有涨到地面上。如果涨到地面的话，今年会相当严重，就这个问题。但是也是因为漓江可能上游停雨了我们得以安全了那么一小会。但是现在只是6月初，因为洪水的时间一般是在5月、6月、7月3个月，所以的话不懂今年会不会有第2波，这是大家也担心的一个事。Why are you walking in the middle of the river? 因为阳朔发大水了，我们现在没有大路可以走，我们只能趟水过去。为了听预报说1个星期以后全是雨，我看了一下，哇，我惊了，这只是第一次来那么早，今年6月可能7月还有，因为现在才是雨季，感觉到。最严重的，我想是17年，在我印象里面，我能看到的当时的内涝，是我所见的地方，是17年，但是很多朋友跟我说我是今年，因为在新城区的地方，对我有看他们可能没过1.8米、2米的高度在房屋的一层，然后在我印象里面还有一个是08年，也是一样的内涝，就跟今年很像，就城区西街附近都差不多深度，然后人可以游泳啊，是那样。
08年的时候，当然很多外国人阳朔，他们就不停的在游泳，你知道吗？一直在水里面游泳，然后拿一瓶啤酒，哎，好开心。完了之后有一张照片特别可笑，我没有记载了，就他在拿啤酒在高举，耶，旁边有一坨屎，很大的一坨屎在旁边飘在河上，很多外国人当时都在游泳，因为没见过，你知道吗？就阳朔威尼斯，哇操，开心，拿2瓶酒，你知道吗？就那种呱呱啊，就那种，特别有意思。我已经倒了1桶水了，那个黑色桶里面刚才装了半桶，我已经倒了。他想去抓鱼。这个疫情已经只是一个信号，我感觉，它只是开始而已。但我们不知道未来我们是什么样的，这是个很危险的信号。我觉得到2050年，可能我们人类就已经看不懂，就我们的生活我们是看不懂，我们不知道。就天气变化太频繁，已经难以接受，已经变化的。就是我作为一个老百姓生活来说，我觉得我的生活已经产生了极大的变化。我在想，这个地方还能待多久？是这样感觉。我们的生活当中有更多的关于环保的题材吧，就是有这些信息会更多的传达，不管通过什么网络或者媒体平台植入人的脑子里面，他们会养成一个习惯，完了之后他们会知道，哎，有一些我看得多了，我听得多了，然后我会下意识的在脑袋里面反映，哎，有些行为我不该这样做。更多的一些媒体平台去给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就植入，我们说洗脑。我们叫新闻洗脑。You can barely see the water lines on the video, but I can see them with my eye. That it definitely got deeper than 2017. 阳朔会不会被淹没在水下？不会啊，如果城市城建系统，他们能很好的修缮，比如说修了水坝或者排水系统这些。它能完善起来，然后这个就不它会控制这个水，不会轻易的说我突然间来洪水了，大家都不知道。就内涝就下水管道，你知道我们有那个井盖，然后下面有很大的那个下水管，但是从17年发水的时候，他们才开始再去做更大的排水管，但17年到20年的时候，它还没有修缮完。阳朔一直在做城建，这是第4年了。因为这个从17年政府在修缮这个就排水管道的时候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很好的就是排这个内涝的水，所以以至于今年就下了1天的暴雨还是2天的，我不记得，然后啪就来一次内涝，就疯了。